谢谢。到我杯子里吧，我嘴烂了，我怕传染你。你还是有点情商在身上的。你说嫌弃我就嫌弃我，别说传染我。过来，芳，过来。是娟用她自己的衣服给小福做的衣服，别说还挺合身，是不是小福啊？今天是不是有点不高兴啊？啊，小福，今天娟第一天上班，我刚才起来的时候就看见小福在门口蹲着。娟上班你是不是不开心啊？福，啊福，哎呦，处理泪痕，大家有没有啥比较就是好用的产品或者最有效的方法？行了，下去玩吧，你吃饱了，我再给你小主人做饭。石榴还没起床呢，给大家看看。16、7号就开学了，再让他睡2天懒觉吧，就开始让他早起，适应先。然后咱也开始回归本职工作。这是之前置办的年货没吃完，还有一点牛肋排，还有虾，中午清清冰箱，给它消灭掉。红烧牛肋排，了解一下。吃了以后得炒的呀。啊，小福不能咬。小佛不能咬。娟儿今天上班之后，小福就一直蹲门口，然后16直接把他的窝给他挪过来了，陪着他。这排骨有点坑啊，煮完就这么点儿，加点料进去，川粉。当我放松、放纵、放空，思路畅通，在上空如撞钟，随律躁动，晃动头脑中节奏。但闻着就挺看看喽，尝尝这个牛肉，这牛肉有点戳，你啥是戳？就有点不地道。味道不错，有点咸。今天一开门，第一眼看见小福，心里什么感觉？是不是特别有成就感？天哪，他就坐到门口那等着我。你走之后，我做饭，小福就一直坐那儿，没白对他好。平时里没白对他好，真是。谢谢。妈妈一剥虾吃啊，乖。虾为啥要剥呢？为啥光连壳吃最香。省气，你不是，一剥感觉没味儿。有没有跟我一样的？我从来不剥。皮不剥不拉嗓子了吗？我在嚼碎之后就不拉了。你那嗓子眼儿粗。嗓子眼是这么分的吗？分粗细。对呀。刚才我切辣椒，小福趁我不注意，从垃圾桶里掏了2个辣椒把，吃了。辣椒不辣，不行辣，不辣。这不香辣吗？狗子能吃水果吧？人家有名的，你非叫人家。小福。我说的意思就是狗狗可以吃水果的，就是那你说狗就所有狗狗，知道吧？所有狗狗。酱油确实整多了，这味道挺棒的。还行啊。给点肉了。你再挑个有肉的，买的不好。妈妈刷牙快吗？
看这儿。我这点炒不掉。太瘦了，太柴了，是不是？够快。挑那些肥的，它就容易咬烂，瘦的就不容易。不想喝水。哎呦，我一般吃虾的话，一般就是，这头就这样吃，这是最有味的。这里头有虾黄吧？不是，就汁儿特别多，反正这肉没啥味儿。你吃的都是精髓。家常拌米饭。咋个不辣呀？为啥辣？我就放了一个干辣椒。我还以为你说的一个干辣椒。吃一个辣椒的话，那肯定屁股都着火了。放点宽粉太明智了。这宽粉你知道怎么吃不吃？整根儿。对，整根开辣了。放嘴里，然后拌点米饭，这样，那就好。哎，对。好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爽？是不是？朋友们，森的弹药库快用完了，大家以后点点菜吧，让森再多学点菜，学点娟喜欢吃的，学点室友喜欢吃的。无辣不欢，只要是辣的我都喜欢。你看你嘴角烂的还青似的。来看牛排骨，就有点黑了。下次得用高压锅压了。你这是啥？纯炖的。高压锅压，估计这宽粉都压成碎渣渣了吧？宽粉到最后收汁的时候再放吧。还有给爸接杯水。你有哪个杯子？就那绿色的、蓝色的。这个。那是紫色的。紫色的。连颜色都不分。我可不是色盲。谢谢。到我杯子里吧，我嘴烂了，我怕传染你。你还是有点情商在身上的。你说嫌弃我就嫌弃我，别说传染我。那你用这个杯子。好嘞，谢谢宝贝儿。也是45度行吧？干嘛弄60度的？好的。如果单独有道菜是虾皮，我就去买，肯定贼下酒。那得炸成那种焦焦的那种，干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吧。大家有什么想让我做的菜，记得打到评论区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。